老公啊，我非常想念我学校门口那个豆花肥牛，去做吧，快快快快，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今天牛肉啊，然后往里少量多次的加水，来点油把它封住，封水分吗？封掉不用废话。哎，兄弟们，这个配菜看起来就很有食欲。哎呀，这个声跟指甲挠黑板似的，真贱呐！你跳上来，哎呦我好啊！你跟那大虫子似的，大嘴。真像你吃的嘴，我还能再吃你个？好可爱！别看啥牛肉，香不香？啥？你还没你这个味儿。我想起来大嘴那台词怎么说？从前有个怪物。在吃东西，从前有个怪物，他从前吃也吃不饱。他好适合我呀！淀粉水泡，老抽，咯楞咯楞。这真真纯纯那个生姜巨棒。早餐时间到啦！哦，兄弟们，哦，真好吃啊，宝贝们！来，宝宝，今天我们吃什么呢？吃牛肉，来吧，老传统。爪爪的。老公。啊，我饿。比你牛。哦，好香啊，闻着那种麻麻辣辣的，哦。今天这个牛肉切的巨棒。包润算定啊，下沉吃不了菜啊，开菜。